今夜为了什么戴上耳机，直到路灯全部熄灭还没睡去。于是就感觉不舍还是可惜，期待着明天又藏了几分畏惧。你说你已经慢慢学会狠心，尤其是把感情看得很轻。你说你只有这样才能快乐，那你回答我，你此刻为何红了眼睛？过去那些伤口应该怎么样去治理？现在似乎只有钞票能够带来刺激，命运人际关系被卷入那些不相干的势力，去关闭卧室房门以后，你才是你自己。孤独是种状态，即便多么勤奋，出现在生活中，你眼神某一刻停顿，是谁在白天笑得开心，为人多么平顺，又是谁在网页看了一整夜的评论，都说着别为我担心。我们中的顶天立地绝对不会退缩，我们总是说着别为我担心，可是今天为何泪水却打湿了被窝？那些是非对错你难以分清，变得成熟也不再真心，被子把头捂住，喉咙像被堵住，成年人的哭原来没有声音，不得不去告别，这结果早就认了，你知道他不爱你，只是不敢去承认了，没必要去抱怨，也不用去讨论了，他都说了话，现在还有什么好问的，想要把电话线给都掐断了，又是谁的心脏像是撕巴烂了，第二天的清晨不留一点痕迹，除了垃圾桶里的酒瓶和医疗罐子，你是为了什么总点一首歌，为了什么歇斯底里，为了什么不想说话，为了什么做给一首歌，为了什么让不喜欢喝酒的你把酒当水喝，这危险把你我变成游子，浮躁且容易厌倦，沟通只需动动你的手指，连分手都不见面，觉得私心戒备把裂口挑明，谁痴心绝对被烈酒扫平，卷卷知心变味，把怨毒表明，明明撕心裂肺，你却又面无表情。希望可以等到那个他的来到，希望每次伸手都能得到怀抱，希望找到一种方式可以让你解脱，希望把过去所有不幸全都埋掉。今夜为了什么戴上耳机，直到路灯全部熄灭还没睡去。对失去感觉不舍还是可惜，期待着明天又藏了几分畏惧。你说你已经慢慢学会狠心，尤其是把感情看得很轻。你说你只有这样才能快乐，那你回答我，你此刻为何红了眼睛？今夜为了什么戴上耳机，即便过去糟糕到不敢去回看，的确感觉不舍还有可惜，但我相信未来有你陪伴。我也尝试学会所谓狠心，就不想让我自己变得冷冰，愿每一个人都能得到快乐，愿你们今夜可以不再红着眼睛。